关键是有萨勒芬尼，你勒夫兰的 poke 也没有用了呀。全员带着护盾，下路的高地塔有点守不住了，即使没有大龙 buff。塞纳在狙一个大偷过来的勒夫兰大招，直接上来，球筒虽然炸起来，但这个已经被秒了，而且猫咪也被魅惑到。小天反向加一个闪，还是被 Rookie 闪现拉到 ，Rookie 直接三杀在高地下面，那就一波了，这次应该一波了，那就一波了呀。酒桶去向天再借22秒，但这个时候下路其实是有限的呀。而且正面一个勒夫兰根本阻止不了威武五个人的推进啊！可恶，还是守不住啊！这个时候。但是对于威武来讲，再一次通过快速的进攻拿到比赛的胜利。随着 Rookie 收到酒桶的人头，我们恭喜威武2-0拿到这场焦点战的胜利。关键是他终结了滔搏的13连胜，这真的是没想到啊！其实，在今天赛前，我们很多大家在聊的时候，都认为滔搏现在的状态依然是非常火热的。然而威武在之前的状态是多少有些起伏，但今天比赛不论从 BP 还是选手的状态以及他们打出来的东西，都让我们看到了威武对于这一场焦点战他们的准备有多么的全面。但是感觉守不了啊，威武五个人齐心直接将这个塔移掉了。滔搏这边在想办法，这个塔差一下，猴子，哎，猴子这个血量有闪，杰克没了。哇，猴子这一波虽然说血量很低，但有闪还是把杰克开掉了。那滔搏这里是被威武2-0拿下 ，Rookie 三杀完美收场，现在只剩下中上两个人，感觉守不了了主权。这里还要去杀威武的，威武的先到中路，把中路兵线拦截住了，但是下路兵线进来了，威武感觉五个人应该是很轻松的可以拿下主基地的。那我们恭喜威武今天2-0再走滔搏，威武今天真的太强了呀，有备而来，只能说。太强了，威武今天真的是有备而来。哇，恭喜威武2-0断了滔搏的13连胜啊，恭喜威武。怎么说，萨洛芬尼又给队友加盾又给奶，哎，这波杰克一直在弹塔龙堡，这波杰克没了，杰克没了，猫也没了，小天也被留住，要一波了，威武2-0滔搏吗 ？Crazy， 不敢相信，威武的去断线，焦闪去断线，没人理他，因为下路线来了，下路也有线，没有用啊。威武要夺关了，威武要鸡，威武林加涅古拉加斯。哎呦，这么走吗？威武，哇，威武狂虐滔搏记，哎，不对，那天说的那个剧本真要来了吧？滔搏记2连败，最后 RNG 第一了。啊，滔搏记下午打 A 了哎，守线能力还是比较强的。这边直接开始上去弹，弹的还是挺痛的，但是杰克这位要被秒了，杰克直接没了，游戏结束了，兄弟们，已经可以恭喜威武了，结束了。杰克被秒的一瞬间，这把已经结束了，兄弟们。纳兰文波终究是敌不过萧炎，是不是？纳兰文波终究是敌不过萧批，是吗？啊！留给滔搏的机会挺难受的，就这种局，强行拆，定到要直接给大，所以命中要一秒，定到了杰克，杰克先死了，猫也上不了去了 ，Lucky 又是 double triple。剑魔顶不就那个问题啊，你一波了，你后面伤害顶不住对面的前排，而且酒桶打到后面这个 AP 桶，哎，这把好像嘎了呀，没了，嘎了，但他一次没死就要结束了吗？要恭喜恭喜 V5 恭喜 V5 2-0击败滔搏，这场 BO3 的胜利。
威武确实打得更好啊，在这个包三里边，无论是决策还是团战，整体都做得很出色。为了这把 BO3 应该也准备了很多，对吧？比如说再度的启用了有一段时间啊、包含了在隔壁棚，其实塞纳萨勒芬尼这个组合，对吧？应该也是做了很多的模拟的功课哦，包含了第一局小龙宝这种帮助卢娜对抗大嘴露露的这种很灵性的这种 W 假猴过墙然后绕眼位的 gank 三件套嘛，保守开坛开坛开坛开始坛，哎，盯到了，轮子吗？杰哥，杰哥又被秒了，坏了呀！杰哥这位置不小心啊。结束，小天也死，一波了，难受了，怎么这下？还我们打个二比零，威武，我的妈呀！开会了，开始开会，开始开会了。谁说的威武伪强队啊？我要被逮捕了，开始。威武怕什么？说一直说是怕上路猛的队，滔博是上路最不猛的队。不过威武现在悟了，他在上路玩肉，玩小肉，玩肉你也怕猛的给突破了呀？你特别是玩肉也容易被突破的，第一把他输了京东，什么那个微博机都上路猛的队，打上路的队。但第一把杰克拉姆确实跑不掉、第一把下路是跑不掉的，血妈锅的。不是诺夫洗白了，诺夫。就打威武的队，你上路这个点如果是和平发育，包括作用要劣势，就很难打了。我操，龙宝加 PH 战胜了彤彤，而且在彤彤狂送，本来就这样的呀。彤彤你妈就是不是好东西啊，彤彤。Vivert 这把今天别看那个，今天别看那个论坛啊。杰克拉夫也看不了。仁川最后谁全胜啊？哦不对，滔博赢了那个微博，微博赢了威武，威武赢了滔博。闭环。我操，仁川是这样。开始闭环，仁川闭环。仁川没有一个人独赢。他们是互相拯救风评。